今年初台湾总统大选受到各国的瞩目，我们也在选后隔天立刻就帮大家整理了全球外媒的报道。没想到呢，台湾再次因为选举登上各国版面，不用等到四年之后，上个星期六呢，高雄市举行了市场的罢免投票，投票结果以将近94万高票同意罢免。在民主国家成功罢免市长相当的稀少，也因此呢，比较关注台湾选举的美国、日本跟中国皆有多家媒体专文报道。今天我们就来帮大家整理一下这个外媒是怎么样看待高雄市长罢免案的？那我们也会带大家去看看哦，其他民主国家的罢免门槛是什么？那来看看这个罢免到底有多难。大家好，我是范吉飞，欢迎收看范吉飞的 Today 看世界。虽然是地方选举，但几乎所有我们看到的外媒报道呢，都提到台湾跟中国的关系。在许多外媒的解读，韩国瑜被罢免的主因是他的亲中路线。比如说《纽约时报》，它的标题就是“台湾选民罢免亲中市长”。那《纽约时报》特地提到了韩国瑜在竞选的时候企图以“台湾安全，人民有钱”为口号，说服台湾人跟中国拉近距离。而星期六罢免结果，除了反映他职业生涯惊人的转折之外呢，更显示台湾选民对中国的态度日渐坚定。那《华尔街日报》的标题是“台湾选民将对中国友善的市场扔出了办公室”，这跟这个纽时差不多。那另外，总部在伦敦的路透社的报道中，则特别提到，国民党在总统大选败选之后，国民党年轻的这个党主席江启臣说，国民党必须要重新思考他不受欢迎的亲中政策。By the way， 是路透社说他年轻啊，不是我说的。接下来我们看日本媒体的报道，日本 NHK 跟读卖新闻不约而同的指出，韩国瑜的罢免为正试图在总统选举后重建的国民党造成打击。那瑞士媒体 Swiss Info 呢也提到，国民党亲中路线在韩国瑜总统败选之后呢就产生了变化。日本经济新闻则特别提到，中国人大最近通过的香港国家安全法，认为香港是韩国瑜的绊脚石，让他在总统大选中败给了蔡英文，也强化了台湾年轻人对中国的警戒心。那产经新闻则认为呢，韩国瑜的罢免可能会影响两岸关系。另外，很多媒体也都提到落跑市长这个关键，像是《华尔街日报》就特别强调同一人选输两次这个窘境。美联社的标题则是台湾选民罢免追求总统大位的市长。德国之声的中文网则是引用提出罢免案的公民团体公民割草行动的说法，重点也在落跑市长上。那最后是彭博新闻，那彭博是以亲中国民党陨落之星来称呼韩国瑜，甚至在后段提到韩国瑜宏伟的政治目标、粗俗的民粹言论以及呢他的商业背景，这使他呢被某一些评论就拿来跟美国总统川普做比较，这是强调韩国瑜个人特质中的民粹路线了。综合这些每日欧洲媒体的报道，韩国瑜的败选原因为：第一，亲中路线；第二，落跑市长；第三，是民粹路线。至于韩国瑜说的他认为他被罢免的原因是民进党第二次执政以来所有的心思都集中在罢韩国家队、买通媒体以及网军抹黑。韩国瑜的说法外媒分析中老实说没什么看到，那通常都是在报道他的罢选声明的时候会提到，很多根本是连提都没有提的。那呼应韩国瑜说法的是哪个媒体呢？是中国官方媒体人民日报，他在投票前一天就先刊出一篇专文，标题是追杀韩国瑜，民进党丑态百出。那内文中就赞赏韩国瑜市政成绩不错，防疫有功。反倒是罢免案正式通过之后，到我们截稿之前呢，人民日报仅刊出了两篇跟罢免无关的报道，尚未对罢免成功做出任何的评论。另一个官媒新华社则是只字未提。那这一次呢，高雄市长罢免案受到各国的瞩目，除了展现台湾跟中国渐行渐远的关系，另一个原因呢，就是在民主国家鲜少呢有成功罢免的机会。那罢免制度并不是每一个民主国家都有哦，而且还分哪个层级的罢免。在美国呢，总统跟国会议员是不能被罢免的，只有地方州长或议员可以被罢免，但是有弹劾制度，就是说总统呢必须要先被弹劾，国会再进行调查，认定有违法行为之后才能终止总统的职务。这个程序非常的困难，美国立国以来还没有总统被弹劾成功下台的。若以直辖市市长同等级来看呢，美国过去也仅有两位州长被罢免成功。在日本呢，不管是人民还是天皇都不能罢免首相，但人民可以罢免地方的公职人员，但都是层级
很低的小小议员啦，对高阶名单是没有成功的案例。罢免制度被设这么高门槛是必须的，不然大家动不动就罢免好不容易选上了民意代表，对民主制度的稳定性伤害很大。但在罢免真的启动的时候，支持跟反对势力一定都会全面动员的。那今天我想问大家的是，你觉得现行法律中规定的25%投票率赞成大于反对这个罢免门槛合不合理，需不需要修正？你如果喜欢这个节目，赶快分享给更多人看见。你也可以订阅 LINE TODAY 的官方账号，它就会每天把重要的新闻包括这个节目呢推送到你的手机里，万一你错过了，到 LINE TODAY 的国际栏目里面就有我们所有的报道。范喜伟的 TODAY 看世界是每周一到周五天天为你精选一则国际话题，带你快速秒懂世界大事。我们明天见。